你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情况？明明甜食少碰了，主食也控制了，可早上一测血糖，数字还是让人心头一紧，总在安全线边缘徘徊，甚至偶尔还往上冲一冲。您是不是也纳闷，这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是自己不够努力，还是身体真的越来越不听话了？很多人可能觉得血糖高就是糖吃多了，可事实没那么简单。有时候问题不在于你吃了什么糖，而在于你没有选对搭配，或者忽略了那些藏在日常饮食里的隐形元凶。这些看似不起眼的小问题，日积月累，可能就成了身体的大麻烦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这往往不是一个单一的问题，而是身体内部的气血阴阳失衡了，尤其和我们身体的运化功能息息相关。我们常说身体是一部精密的机器，而中医更看重它内在的平衡与运行。打个比方，我们的脾胃就像家里的锅炉，负责把吃进去的食物变成身体能用的精微物质，然后运送到全身。如果这个锅炉火不旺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脾虚了，那吃进去的东西就不能好好消化吸收，反而容易堆积变成湿气，就像锅炉里堆了灰，堵住了气道。这些湿气如果长期排不出去，就会影响身体对糖分的利益，慢慢的血糖就容易高起来。再说说肾，它就像我们身体的蓄电池，储存着元气，给全身提供动力。年纪大，肾气往往会慢慢衰弱，这个蓄电池的电量不足了，身体的代谢功能也会跟着变慢，对血糖的调节能力自然也大不如前。所以血糖问题很多时候是脾肾功能出了状况，导致体内水湿内情运化失司。您可能会问了，这跟我们日常吃的土豆有什么关系呢？在不少人的印象里，土豆含淀粉高，是不是会升高血糖？其实土豆这个食材可没那么简单，它里面还有一种特殊的抗性淀粉，跟普通淀粉不一样，它没那么容易被身体消化吸收，特别是当土豆经过蒸煮后放凉，它的这种抗性淀粉含量还会增加，能更好的帮助我们延缓糖分吸收。但是呢，光吃土豆还不够，它需要一个黄金搭档，才能把它的降糖潜力完全激发出来。这个黄金搭档就是我们厨房里常见的调料肉桂。别小看这小小一味香料，它在中医里可是个温补佳品，有温中散寒、活血通脉的功效。从现代医学研究来看，肉桂里头含有一些独特的多酚类物质，就像一些研究提到的甲基羟基查尔酮聚合物，它们能很巧妙的去激活我们身体细胞里的胰岛素接收器，让细胞更好的利用血液里的葡萄糖，效果就像天然的胰岛素一样。有研究就发现，只要每天吃上一点点肉桂粉，坚持一段时间，不少人的血糖水平就能得到明显改善，甚至连血脂也跟着好转。您瞧，很多时候调理身体就是这么讲究搭配。就拿我之前遇到的一位老朋友来说吧，他才50多岁，但是空腹血糖却一直很高，有段时间甚至达到了让人担心的程度，糖化血红蛋白也远超正常范围。他很苦恼，因为他平时已经很注意饮食了，甜食基本不碰。我看了他的情况，发现他除了血糖高，还有点脾胃虚弱，容易疲倦。在药物治疗的基础上，我建议他尝试一些食疗的办法，其中就有这个肉桂和土豆的搭配。刚开始他也有点疑虑，觉得土豆不是淀粉多吗？我告诉他，关键在于搭配和做法。他听了我的建议，把这道菜隔三差五的当做主食来吃。刚开始的1个月变化还不明显，但他坚持下来了。慢慢的，大概过了几个月的时间，他再去做检查，血糖就从之前让人心慌的数字回到了一个比较让人安心的范围。
连糖化血红蛋白也降低了不少。他高兴地告诉我，感觉身体都轻快了不少，精气神也回来了。这个案例就告诉我们，有时候看似简单的食物搭配，只要坚持加上正确的调理方法，就能带来意想不到的好效果。既然我们知道了血糖问题不单单是吃糖的问题，而是身体内在功能失衡的体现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得从根源上入手，把身体的脾胃锅炉和肾气蓄电池都给它调理好，这才是中医治胃病的智慧所在。第一，要好好健脾益气，把身体的锅炉烧旺。我们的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。如果脾胃虚弱了，就像刚才说的，锅炉火力不足，吃进去的食物运化不动，就会变成湿气堆积在身体里。这些湿气黏黏腻腻的，会阻碍气血运行，影响身体对糖分的正常利用，甚至还会让人觉得身体沉重，头脑不清醒，大便黏腻不成形，或者稍微吃点凉的油的就肚子不舒服。所以健脾就是帮助身体把食物消化好，把湿气排出去，让气血循环通畅。打个比方，脾胃健旺，身体的排污系统就运转正常，不会有垃圾堆积。您可能见过一些血糖高的人，他们脸色发黄，身体总觉得乏力，说话有气无力的，这往往就是脾气虚弱的表示。当我们把脾胃调理好了，身体吸收利用营养的能力就增强了，对血糖的调节自然就有了基础。日常我们可以多吃一些山药、茯苓、薏米等食物，比如用山药和白扁豆煮粥喝，这对脾胃的滋养效果特别好。或者在煮粥的时候加点炒过的白扁豆，既能健脾又能祛湿，口感也好。记住，健脾是个慢功夫，贵在日常坚持。第二，要温补肾阳，给身体的蓄电池充电。肾是先天之本，主管着生殖、生长、发育和水液代谢。年纪大，肾气慢慢衰退是自然规律，但我们可以通过调养来延缓这个过程。不足的人常常会觉得手脚发凉、腰膝酸软、夜尿频多，甚至有的朋友早上起来关节会僵硬，精神头不够。就像身体的小太阳，它能温煦全身，推动身体各项功能的正常运行。肾阳充足了，身体的代谢能力才能旺盛，对糖分的利用和转化也会更顺畅。就像之前有些老朋友夜里总起夜，睡不好觉，精神差，血糖也老是降不下来。后来我建议他们多做一些温肾的调养，比如晚上用生姜、艾叶泡脚，或者适量吃些核桃、黑芝麻等。坚持一段时间后，不仅夜尿少了，睡眠质量提高了，连带着血糖也稳定了不少。平时咱们可以吃点温性补肾的食物，比如黑芝麻、核桃仁。晚上睡觉前用艾叶或生姜煮水泡脚，水要没过脚踝，泡到身体微微出汗，这能帮助我们温煦肾阳，疏通经络。第三，要活血化瘀，让身体的河流通畅无阻。血液是生命的载体，它带着氧气和营养物质去滋养全身。如果血液循环不畅，就像河流里有了淤泥，堵塞了水道，身体各个组织器官就得不到充分的滋养，功能也会逐渐下降。长期的血糖问题往往会伴随着血管的损害，导致血瘀。血瘀的人脸色可能发暗，身上容易出现瘀斑，或者总觉得身体有某个地方刺痛，晚上睡觉容易腿抽筋。肉桂它本身就有温经通脉、活血散寒的功效，能够帮助我们化解身体里的淤堵。想想看，
身体的血液循环好了，营养物质能顺利送达，代谢废物能及时排出，身体的自我修复能力自然就强了。您平时可以试着在饭后慢走半小时，这能帮助我们促进全身的血液循环，或者用一些有活血功效的食材，比如三七粉少量服用，丹参片遵医嘱。但更安全温和的是，在日常饮食中加入一些温性活血的调料，就像我们说的肉桂。第四，要祛湿排浊，清除身体里的垃圾。湿气是很多慢性病的根源，中医常说百病生于湿。前面我们提到，脾胃运化不好会生湿，湿气又会反过来困住脾胃，形成恶性循环。湿气重的人，身体就像穿着一件湿衣服，总是觉得困倦乏力，食欲不振，大便黏腻，舌苔厚腻，血糖高也常常与体内湿热或寒湿有关。把湿气排出去，就像给身体做了一次大扫除，让身体变得清爽。我们说土豆和肉桂的搭配能帮助降糖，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它们能帮助身体更好的代谢，减少湿气的生成和堆积。除了食疗，适量的运动也是非常好的祛湿方法，比如散步、太极拳，让身体微微出汗，就能帮助排出湿气。日常饮食中少吃油腻、甜腻和伤冷的食物，多吃一些有利水渗湿的食物，比如冬瓜、赤小豆、玉米须等。第五，要疏肝理气，让身体的情绪舒畅。肝主疏泄，负责调畅全身气机和情志。现代人压力大，生活节奏快，很多人容易肝气郁结，肝气不舒，就像身体里的气道堵塞了，不仅容易情绪低落、烦躁易怒，还会影响脾胃的运化功能，导致血糖波动。因为肝木克脾土，肝气郁结了就会影响脾胃，让脾胃的锅炉更难烧旺。所以保持心情舒畅，气机调达，对血糖的稳定也非常重要。您有没有发现，有时候一生气或者一着急，血糖就蹭蹭往上涨，这就是情绪对身体的影响。所以学会放松心情，比如听听舒缓的音乐，做做八段锦，或者找亲友聊聊天，都有助于疏肝理气。平时可以喝点玫瑰花茶、陈皮茶，这些都能帮助我们理气解郁，让心情更舒畅，身体的内在也更和谐。您看，这些调理方向不是孤立的，它们之间相互关联，相互影响。身体是个整体，我们调理时也要顾全大局。记住，所有的调养都需要日常坚持，慢慢的一点一滴的积累，身体自然会向好的方向发展。了解了这些调理思路，您肯定想知道回到家咱们具体能做些什么呢？我这里给您推荐2个简单又实用的日常调理小妙招，把它们融入到您的生活中，坚持下去，您会看到身体的变化。第一个要隆重推荐的就是那个肉桂土豆泥，这个方法特别适合那些想稳定血糖又不想总吃药，想从日常饮食中找突破口的朋友。它不仅能帮助您控制血糖，肉桂还有研究发现，它能帮助减少身体对糖分的吸收，同时还能起到一定的抗炎、保护血管的作用。您需要准备的材料很简单，新鲜的土豆2到3颗，中等大小就行，肉桂粉1小勺，大概1克左右，再准备一点点橄榄油和黑胡椒碎。具体的做法也特别容易上手。首先把土豆洗干净，不用削皮，带着皮一起蒸熟。土豆蒸熟后别急着吃，先把它放进冰箱里冷藏上2小时，或者放到晚上再用，这能让土豆里的抗性淀粉含量大大增加，延缓糖分吸收的效果就更好了。
等土豆凉透后，把它取出来压成泥，然后把那1小勺肉桂粉、一点点橄榄油拌进去，最后再撒上少许黑胡椒碎提提味，也帮助身体更好的吸收肉桂的有效成分。什么时候吃最好呢？最好是把它作为一餐的主食，比如中午或者晚上，代替部分米饭做面条。记住，冷食效果最佳，您可以隔三差五的吃一吃，比如每周吃个2、3次，坚持一段时间，您会发现身体的反应不一样。哪些朋友特别适合呢？那些平时血糖有点偏高，或者已经有血糖问题，但又想通过饮食来辅助控制的朋友，还有就是那些经常觉得疲倦乏力，想改善身体代谢状况的朋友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虽然肉桂是个好东西，但也不是越多越好。我们说的这个量，每天大约1到3克就足够了，不需要多吃。如果您怀孕了，或者有比较严重的肝病，那暂时就不建议您使用肉桂，或者需要在专业人士的指导下才能用。对于血糖控制不稳定的朋友，这个肉桂土豆泥只是辅助食疗，不能替代药物治疗，更不能擅自停药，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调整用药方案。第二个推荐是健脾祛湿带茶饮，特别适合那些平时脾胃有点虚，身体容易有湿气，经常觉得身体沉重、舌苔厚腻、大便黏腻的朋友。通过喝茶的方式来健脾祛湿，温和又方便。您需要准备的材料有炒薏米1小把，大概10克茯苓粉或者茯苓片5克，陈皮3到5克。具体的做法，把炒薏米稍微洗一下，茯苓和陈皮也简单冲洗干净，然后把它们放到一个保温杯里，用刚烧开的热水冲泡，盖上盖子焖上20分钟，就可以当茶喝了。喝完可以反复冲泡，直到味道变淡。什么时候喝最好呢？可以在上午或者下午，代替您的日常饮食，每天坚持喝1到2杯，长期坚持下来，能明显感到身体的湿气减轻，脾胃也更舒服了。哪些人特别适合呢？除了上面说的湿气重、脾虚的朋友，那些经常面对电脑久坐、缺乏运动或者居住在潮湿环境的朋友，也很适合用这个茶饮来调理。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地方呢？炒薏米比生薏米更温和，祛湿效果也好，不容易伤脾胃。但如果您正好处于感冒发烧体验，或者女性在生理期，暂时可以停用。此外，如果您正在服用其他药物，最好咨询一下专业人士，看看有没有可能的影响。那么您怎么判断自己适不适合这些方法呢？您可以对照一下，如果您平时脸色有点发黄或发暗，精神头不足，总觉得身体困重，不想动弹，或者食欲不太好，大便容易粘在马桶上冲不干净，再或者您是不是也常常感觉到腰膝酸软、夜尿比较多，手脚容易发凉？如果这些情况您占了好几条，那说明您的脾肾可能有些虚弱，身体里可能有湿气和淤堵。这2个方法就非常适合您去尝试。当然，最好的方式还是结合自己的舌苔脉象来判断，但这些日常表现也能给我们一个初步的信号。说到这里呀，我得特别提醒各位老朋友一点，我们在健康调养的路上，最怕的就是盲目跟风。您看咱们今天讲的这些方法，可能别人用了效果很好，您听了也觉得很有道理，但并不意味着它就一定100%适合你。中医讲究的是因人而异，辨证施调，每个人的体质不同，引起问题的根本原因也不一样，所以调理方法也应该有所侧重。比如说，同样是血糖高，有的人可能是脾虚湿盛，有的人可能是阴虚火旺，
还有的可能是气滞血瘀。如果没弄清楚自己的体质，就盲目照搬别人的方法，不仅可能效果不佳，甚至还可能适得其反。所以大家在尝试任何新的调理方法之前，最好还是能先了解一下自己的身体状况。如果您不确定自己属于哪种情况，或者想知道自己更适合哪种具体的调理方法，别不好意思，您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，说说您的情况，我来看看您适不适合这些办法。各位老朋友，身体的健康不是一蹴而就的，它就像一棵小树苗，需要我们日复一日的细心浇灌、耐心呵护。身体一点点变好，哪怕只是睡眠改善了一点点，精神头足了一点点，或者血糖数字稳定了一点点，这都是最大的进步，都值得我们为自己鼓掌。别着急，也别气馁，只要我们用对方法，坚持下去，身体自然会回报我们。今天说的这些调理方法都非常适合咱们中老年朋友，操作简单，食材也都是家常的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您有所启发，或者想帮助您身边正在为血糖烦恼的亲朋好友，那就把这段内容转发给他们吧，让他们也了解这些实用自然的调养智慧。这不仅仅是一份健康知识，更是一份实实在在的关心。您有没有遇到过今天咱们聊的这些情况呢？您在调理血糖或者其他慢性病上有什么心得体会或者困惑？欢迎您在评论区里留言，把您的经历告诉我。如果您想知道自己更适合什么样的调理方法，也可以在评论区打下调理2个字，我看到后会给您一些建议。记住，别让疲惫和不适成为日常，别让身体发出的信号被忽视。把这段视频发给那个经常喊累的亲人，别让他忽视身体发出的信号，一起用中医智慧吃出健康，活出精彩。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才是我们最大